干拌的麻辣拌，啊，超级香！就是这玉米面煮的有点坨，煮太久了。这个酸奶杯应该是史上最丑的酸奶杯，失败。Hello，大家好，然后今天吃的是麻辣拌。然后这边是做的一个酸奶杯，这麻辣拌就是那个调料，我是在那个淘宝上买的，然后还买了他们家这个玉米面，然后加了一点料。玉米面我就是煮太久了，然后它就有点坨，还有啥？算了，不管了。我估计是我们寝室的群，一般不会消息那么频繁的。今天要把它设置成声音不是震动，先吃这个吧，应该还是挺好吃的哦。我觉得味道还可以。就有点像以前吃那种辣条，就是有一点挺辣的那种辣条。看一下我手机，它一直在，应该是微信里面的信息。果然是，放哥在群聊中艾特了我，什么楚留香，就是紫薯丸子，我早上去超市买的。好吃，豹哥好像在兔区看到一个帖子，叫做"化无缺的剧照出来了"，觉得胡一天挺适合蓝忘机的呀。哪里适合？造型很像香帅是什么东西啊？楚留香，不要给他。拒绝，拒绝忘记。我就觉得它有点像辣条的味道。其实我想象中这个麻辣拌的味道是，就是有点像香锅，就是比较辣的那一种。但是我去买的时候，就是看到那个店主写的那几个大字说，它不是那个辣味的，是那个酸甜口的。可是我想一想，还是觉得它应该是很辣很辣的那种。还是挺好吃的。去玩座也不知道什么，就买了一个。是有点玉米肠的味道，还挺好吃的。我只买了一个，我是想尝尝看。跟超市里买的，还挺好吃的，童年中辣条的味道，但它好像有点花生，应该有花生酱的那种味道，挺香的。这个水晶包是优秀的，因为它里面没有那个芹菜，而且酱油味很浓。那个藕真的好好吃哦，在那个麻辣拌里面，我就是因为煮这个藕，怕它太脆太生，然后就煮了很久，然后我的面都煮成这样子。
一坨一坨。鱼天有多高啊？他可以跟关晓彤搭戏了，两个人那么高。试一下我的酸奶杯，做的真的好丑哦。那底下是那个，芒果拌酸奶。我本来是想打那个奶昔嘛，然后我那个芒果加酸奶都放到那个豆浆机里面去了，可是它就是太浅了，就是根本打不了。用的是那个安慕希。上面铺了一层芒果，差不多的。我今天做这个芒果酸奶的原因是因为这次回家，然后我又看到家里面有两箱酸奶快要过期了。我今天用的是那个安慕希的，安慕希就这几天要过期了。还有一箱是那个纯甄的，我是那一天是第一次喝纯甄，因为之前我周围的人都跟我说纯甄是那个三个纸罐酸奶三巨头里面最难喝的，然后我就一直没有喝，然后那天我家里有，然后我就开了一瓶喝了一下。我觉得那个纯甄就是很明显的，它就是那种奶骚味比较浓，你们懂我的意思吗？就是它有点像老酸奶喝起来的感觉，就是奶味真的很重，不是那种淡淡的奶味，就是深层次的奶骚味。安慕希我应该是喝的最多的，我觉得安慕希应该是最甜的吧，就是感觉糖精真的加了很多的感觉。慕斯林安我觉得比较稀，真的纯甄感觉比较正的那一种。
干掉的其实也挺好吃的，还是有一点点辣的。说酸甜的话，酸我觉得吃不太出来，我就觉得有一点点像以前那种辣条的味道。我还那个他的那个壁上都贴了那个草莓。整一个陷下去了，我的草莓。底下全是蘑菇，哎呀，草莓掉了。算了，我不应该搞那么花枝招展的东西，花头巾太多了，一点都不实用。还不如就是切切碎然后拌起来算呢。我妈好像醒了，自己的酸奶就是不一样，你看我的芒果，我要把它全部给拌开，我不要管旁边那些草莓了。花头巾有点多，我就是不是一个精致的芝芝女孩。我上一次说那个花头巾这个词，我是跟我室友形容那个双十一和双十二淘宝那个规则。他那个花头巾真的太多了，一年比一年多，还站队，真的杂七杂八一大堆，规则就有一两页说明，就是烦死，还不如多省一点钱，多一点优惠券，多加一点钱。事情那么多，看着我心累。那超级多芒果的，美味。我切了一整个大芒果进去，这个草莓。这还有一个他妈的海苔饼，等一下再吃，先把这个吃完。我想知道那个东北那边麻辣拌，就是去店里吃或者是外卖送过来，这个食物是热的还是冷的？就是我想象中跟凉皮那种卤味一样，就全部冷掉了，然后外面是带有这种干酪的味道。就是它现在的状态，全部都冷掉了。
这个水晶包真是优秀。那这个还排冰，很容易掉那个豆浆，就是这样子的。我想想看，这海苔饼还是挺好吃的。就是太容易掉了。看一下酸的，吓死我了！还有人敲敲我们家门呢。挺好吃的。莫名有一种以前大二的时候那个青汁拌酸奶的感觉。青汁拌酸奶真的挺好吃的。我以前那个时候考专四那一阶段，每天晚上应该也就四五点钟吧，应该是傍晚，然后都会吃那个青汁拌酸奶，然后一边看那个绝望的主妇，还会买那个那种即食麦片，然后一起拌，很好吃的，就是有点甜齁。两包那个卡乐比就是那时候吃的，绝望那个时候，后来还爆出来说他核辐射有污染，希望自己吃的是假货，那个时候就是希望。可是我是在亚码头上找代购买的。有点冷，不想吃了。这海苔饼我估计那个微波炉里面加热过，应该也挺好吃的。然后今天视频就录到这里啦，这应该是最临近过年的一个视频了。祝大家新年快乐吧，拜拜。想看更多内容，请关注饮食星球。